嗨，大家好，我是盖伦弟兄。今年我主要的事情是汽车导航维修，真正做的话是从3月份开始做的，一直做到现在。我最早的话是做家电维修的，然后我朋友一个汽修厂，他拿了几个导航给我修，拍了几期视频，网上就很多朋友寄过来维修一直修到现在。包括现在每天都好多朋友私信给我咨询他导航的一些问题可能没有及时回复大家，在这里深表歉意，因为每天的事情也比较多，没有及时去看信息。我从3月份到现在的话，维修大概在我手上修了有400来台机器，给大家看一下。这些是从汽车导航上换下来的一些触摸屏这种是触摸屏。然后这些的话就是显示屏，这是一些内屏，这是换下来的，这里面大概有60-70片左右，这里面也蛮重的这里面。然后这些的话就是我们一些通用机、安卓机的一些主板，有一些主板的话是发霉了就没法修了，直接给它换掉的。还有一些主板的话就是 PCB 走线断线了的话那就修不了。像这种卡机的，就是 DDR 与主控芯片它的连接线断了线，导致卡机的，所以说直接给它换。因为我们那种接线的话怕不稳定，客户用不了多久的话又坏掉，很麻烦，所以说直接给它换主板的。然后这里的一些主板的话也是我们汽车导航上的，这些汽车导航的话有一些是原厂机的，像这个就是50宏光原厂机的，然后还有这些就是我们比较老式的这种年份有点久的这种，也是一些安卓机的这种，还有这种带 DVD 读碟的一些导航板我台面上就是今天要维修的机子，这些机子都是网友寄过来的。这个是安卓机摔坏掉了，屏幕都裂掉了。然后像这个的话就是吉利一个原厂机，这个是斯柯达明锐的一个原厂机。这都是不开机，这个打烂掉了像我们这种安卓机维修的话，大概就100多块钱，150块钱左右。这也是网友最关心的一个事情，问像这种维修大概费用多少。然后像这种原厂机的话就稍微贵一点，原厂机的价格要200到300多块钱左右。像这种维修看它的机器故障，一般费用的话大概就是这个费用。因为很多朋友私信过这种问题然后没有一一为大家解答因为时间也比较有限，一个人，所以说今天这样和大家聊一下这个问题，让大家心里有个数那今天我们主要聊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